在武汉搞了3年探店，赚了一丢丢小钱。在武昌江边这里呢，滨江搞了一套房子，这年底就要交房了。你这跟着我搞探店也赚了不少了，表示一下啦。没毛病的哥，软装随便选，家电随便挑。啊，你说的啊，美的走起，走。我这直接看大件了，你不许心疼的。这个是美的的微晶冰箱，我要感觉颜值真的好高啊！它这个保鲜能力据说是很强啊，而且杀菌能力更是一绝，可以穿透包装袋，高达99.999%的除菌率。而且我感觉它这个容量真的好大，我感觉都可以把我装进去了。再看看空调啊，这个是他们的先进感空气机，真的是太先进了，他们这东西天幕无风感，贴脸吹都很柔和的，而且还自带，看到没有，新风跟净化。就我那个140平的小家，一点压力没有啊。这玩意儿适合我啊，我太懒了。他们这个洗碗机啊，105度双风机，那个高温消杀除病菌，还是双区热风的这个烘干超级快，再搭配他们这个烟机，让我的厨房直接焕然一新。我还蛮喜欢那个冰箱的，要不然送你冰箱吧。正好啊，他们现在有20%的国补，并且可以叠加使用那个抖音的券，然后以旧换新啊，还有减免，并且全屋家电免费清洗啊，等等等等，政策还是蛮多的了。你去买单的。感觉啦，现在的这个家电是真的高级。最近家里要添新换新，或者跟我一样，这马上要交房了的啊，真的可以过来看看噻。